成为赛场上一道亮丽的风景线，和成为我们一个冬奥的名片，一个国家的名片。北京冬奥会和冬残奥会的制服装备日前正式亮相，这一套制服是从600几套外观设计作品之中脱颖而出，经过8轮版型优化之后，设计师正好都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制服的设计师，北京服装学院教授贺阳，听下他解释他的设计理念。这个长城元素我们把它放大的做成这个，在对角线的地方是一个向上的，有一种跳跃进取挺活泼的意象，用山水的这种方法来做的衣服，会象征着我们这个工作人员与志愿者这种参与者他的这种博大的胸怀。同时呢，我们是展现这个北京冬季赛事的这个自然景观以及这种人文景观，就是中国画所传达的这种意象。用色方面，沉稳的墨色和跃动的霞光红代表工作人员的实干和热情，中性的长城灰就彰显技术人员的客观和公正，天际蓝就代表志愿工作者的青春和活力。至于每套制服的调和色瑞雪白，就象征瑞雪兆丰年。材料选用上应用了大量的新科技，我们启用了大量的科技，不乏这种防风防雨、超级保暖、冰面止滑、单向导湿等各种科技，为了让使用者在应对不同的气候环境能满足他的这种装备需求。